山，雄冠五岳，壁立千仞，古往今来便以天下第一险著称，素有华夏之根的美誉。深厚久远的黄河文明滋养了众多的文化，在这里交相辉映，源远流长。中华、华夏皆以华山得名，而金庸先生笔下的华山，在许多人心里就是一场群雄四起、龙吟虎啸的武侠传奇。如今中日韩三国围棋界的武林高手也来到华山，齐聚北峰之巅，展开一场围棋界的华山论剑。首轮比赛中，执黑先行的柯洁开局不久就处于劣势，没曾想收官阶段逆袭成功，战胜韩国棋手李世石，取得决赛资格。来自陕西西安的世界冠军周瑞阳毫无悬念地战胜日本棋手河野麟，拿下了另一张决赛入场券。最终主场作战的周瑞阳战胜了世界围棋第一人柯洁，一举夺冠，这也是他职业生涯中第一次战胜柯洁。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呢，我为大家挑选的棋局呢是第十四届畅棋杯决赛三番棋的第二局，对阵的双方呢分别是谭笑九段和姜维杰九段。来为大家做讲解的呢是周鹤阳九段。周老师您好。你好，各位棋友大家好。这谭笑啊最近新婚没多久，所以呢势头正猛，而且这棋啊看着也是下得非常漂亮啊。对对对对。而且呢谭笑呢也是刚刚应该也是拿到了世界冠军，然后这盘棋这个又是畅棋杯。下到这个决赛，第一局呢也是下得非常漂亮。对，是的，是的，直白呢是中盘获胜了。其实我觉得他们两个人的水平挺接近的，就是他跟姜维杰。对，等级分排名也非常接近，一个第八，一个第九，所以本来觉得应该是一场势均力敌的战斗，但没想到好像，这谭笑发挥得非常出色。自从至少从第一局的这个情况来看是那个样子的。对，最主要又这个，对，就像你说的，新婚不久，这个应该是有，如果要是能拿下这个冠军的话，那就是双喜临门。对，没错。好，我们来进入棋局吧。这盘棋呢是由谭笑执黑先行的。挂角。挂角，小飞。他下了这个。这个布局应该算是有点久违了啊。这个现在的对局当中呢，是很少看见这样的黑棋这样的开局了。主要首先星位就下的少了，对，觉得星位都怕人家点三三了，是吧？然后像这种变相中国流就更少了。就恨不得看见星位就直接点上去，这第五手点三三的现在也不奇怪了，都已经。对。这盘棋应该说从这个开局一下就感觉双方呢是有种复古的那种潮流啊，回到原来的意思。白棋是挂在这里。二尖高架他下了。对，二尖高架。这盘棋呢姜维杰呢应该说第一盘失利之后呢已经把他逼到了这个绝路上了、啊、对，这三番棋的这是三番棋、如果再输一盘呢这个冠军已经是肯定是谭笑的了，没错。所以说他下的，但从这盘棋下法来看他还是非常稳健啊，他是实际上是点了个三三，就点三三。一般来说我们说这个二尖高加的时候是白棋大多数会选择这个反加，这两个都有很多这个下法。你选择点三三的，就尤其二尖高架的选择点三三的下法是非常少的。但这盘棋呢，这个姜维杰呢，虽然第一盘失利了，但是能看出来他的心态好像还是很冷静。尤其他的棋风是属于力战型的棋风。对对对。所以选择这个点三三啊，还是有点出乎意料。周老师当初跟他是同一个队的吗？对对对对，我曾经跟他是山东队的啊，现在他也是在山东队，应该是对他还是比较了解。我觉得他的计算太深厚了，简直是。对，姜维杰呢，这个他的棋风也是非常有特点。应该说在中国棋界吧，就是现在年轻棋手里头，要排三个力量最大的这个棋手的话，这个他是能排在里头的。还有另外两个人呢，一个是石月，还有一个陀嘉熙。应该说这三个人呢是我们这个中国棋界啊
新一代的三个杀神，都非常擅长于吃棋。嗯、对，嗯，就一般来说，他如果说不出手的话，你还不感觉；他如果出手，基本上你跑不掉了。嗯，但他这盘棋还是下得非常冷静。嗯。这个下了一个特别古老的定式，而且这个点三三的这个下法应该是在这个近一段时间已经很难看见了，连这个一间低加这种点三三都很难看见了，况且这个是还是二间高加。嗯，下成这样的，应该说黑棋这边的配合还是非常满意的。对，我是觉得总体而言，虽然说是下了没几步，但是黑棋的配置看起来还是挺不错的。嗯，接下来黑棋是地瓜这个。现在很流行，那地瓜就直接尖顶了。对对对，这个尖顶呢，应该说是现在这个、这一年来是最流行的一个下法。嗯嗯，当然这步棋呢也是这个人工智能先下出来的。对，大家也是棋手呢也是频频学习这步棋。嗯，他呢这个尖顶之后呢，就是说让黑棋呢不能轻易脱先了。对，另外一个他觉得这个形状还是没什么问题。嗯，以前我们会觉得这地方有跨段，嗯，现在看暂时是没什么问题。对，实战黑棋是猜高猜三。嗯，这个也是还是比较注重这个中府的一个下法。是的，嗯，以往我们会说是猜低一点啊，但他这盘棋他是选择猜高的。我觉得谭笑他整体对于棋子的配置的感觉会非常出色，从第一盘棋我就有这种感觉。嗯，是啊，第一盘棋因为姜维杰执黑嘛，他就棋子的结构我觉得不是太好，所以这输可能还是跟这个棋子的结构是有关系的。嗯，这盘棋整体下到现在为止，黑棋的整体的配合看起来非常舒展。当然说我们现在说觉得好像这个配置已经不怎么强调了，但是不管如何，你这个棋进行下去的话，下到中后半盘你的结构好还是会占优的。这个谭笑呢应该算是我的师弟。嗯，他是这个聂老师的。对对对，他是聂老师的这个应该是南棋手里的啊关门的最后的弟子了。所以这个谭笑呢，应该是拜了聂老为师之后呢，应该是 他这方面有提升吗？对对对，布局上啊，大局上啊，应该是显得更加均衡一些。对，是以前谭笑呢比较喜欢实地，他的棋还是比较喜欢实地，但从这步棋你能看出来他已经有所改变了。所以这个棋呢下到现在来说，应该黑棋的布局还是非常流畅的。对，现在看白棋跳了一个。白棋跳这步跳也是应该说是在这个最近啊，这个应该是这步棋应该是在最近十年中都很难见到的一步棋了。一般我们说这个二间高加啊，这个跳呢是比较老的下法，但这样呢黑棋可以一跳这个过去了。对，白棋并没有什么好的手段。嗯，我们会觉得这样下白的有点缓。应该说一般来说这个要加下去。对，会显得加下去。这样呢，如果黑棋搬这个，白棋是跳了这个单跳，跳这个、这样这个黑棋并不好处理。我想这盘棋他应该会选择虎这个，虎在上面。虎这个，这个如果你搬这个，它是要断上来。它断一个。这个也是一个比较激烈的一个下法，打这个大吃大吃。立下去，立下来，粘上，顶一个。这个呢也是一个比较常见的下法。黑棋再压出来。白棋粘上。这样呢会形成一场激战。不管怎么说，白棋这边还是有一些子力啊。然后另外一个这个棋呢，应该说是还是比较符合这个姜维杰的棋风。下一步又应该是会搬这个吧。这么下，当然黑棋呢可以把这边这个势力给扩张起来。不知道会不会白棋会不会有这种方向好像不太对的感觉。但是这个黑棋这团子啊，也是还是压力非常大的。对，当然黑棋现在呢应该是会虎一个吧。对，这个这普通来说是这样子的，这边的势力会变得大一些。就看白棋怎么攻他这一团。对，这个黑棋非常重，他不能弃，他也没有眼。现在是这个应该至少是从这个棋风上来说还是比较符合这个姜维杰的棋风。我们说他是力战型的棋手，然后呢这样能找到一个攻击的目标，对他来说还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当然黑棋呢是先捞后洗，这也是比较符合这个谭笑的棋风。
应该说呢，这如果这么下呢，是很，就是还是对他们两个人都很满意，都很满意。嗯、但这盘棋好像姜维杰感觉上他是有点就是从点三三开始啊，是让我觉得他有一些对这个下棋啊有点重新的那个学习的感觉啊，他是下的不紧不慢。可能受到这个人工智能的冲击之后，大家对于棋的这个想法都有所，就观念上会有一些改变，嗯，意识上会有一些改变，这会从棋的内容当中慢慢的体现出来。对，他会觉得以前的那种认知可能不是很正确，他会慢慢的调整自己的概念。这个调整它是需要一个过程的，所以他不可能一下子在棋风上体现出来，但是在调整期当中，他的棋可能会出现就是有一些思想上的波动，看起来好像不是很连贯或者很完整的。但是在这个决赛中调整也是很需要勇气啊，是，因为而且这个是第二局了，对姜维杰来说已经是到了悬崖边上，没错没错。你如果再一失利，这个冠军就已经是、嗯、就没有了。对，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是下跟平时的自己的那个棋风不一样的棋呢，真的还是很需要勇气。对。当然对姜维杰来说呢，这个也是久经沙场、嗯、而且他应该是九零后第一个获得世界冠军的人。嗯，对，他挺早的，12年他就拿的 LG 的冠军、嗯、他是、嗯、我印象中很深，他是九零后第一个拿世界冠军的人。哦，而且那时候是赢了李昌镐。嗯，所以说呢他这个应该是身经百战，这个应该对他来说是个小场面贴起来没冲，他先单贴了一个，他跳完了，他是这样的次数啊，先没站。跳次的时候单贴了一个，因为这样的话他搬不动，搬的时候他断一个是先手啊，对对对对对对、要不然如果接掉的话，他搬起来会比较严厉，可能是这样吧，我想。应该是，嗯，然后黑棋是大路，嗯。高达也是比较有意思的一手棋，嗯，这个棋以往我们会都是大多数都是会选择低打，嗯，但低打呢，这个。也有不好的地方，就把这边味道都下尽了。嗯，比如说白棋就丁，丁或尖顶都可以考虑。假如说尖顶吧、这个下法是比较常见的、然后再丁出来，这个下法是比较的、这样呢，就是黑棋如果拆这面，白棋拆这面，黑棋拆这面呢，白棋加过来。嗯，这样呢，下面就是白棋没有什么问题。嗯，实际上黑棋是选择一个高打。这高打呢感觉很含蓄的感觉，嗯，但是一样，如果你不走的话，他接下来也是要靠断的。对，他是要瞄着这个靠断、如果你不走，我肯定是靠断你的。对对对对、但是呢就是说你高打和低打有什么区别呢，就是说你现在这个就是你现在呢尖和这个挡是交换不到的。嗯，这个棋就是黑棋呢，就是说你尖再尖我就走别人。对，我你首先你现在也不能尖、你现在尖我肯定靠上面。另外一个他觉得这个尖和挡呢，这个就会产生一个分歧，就是说是谁便宜了呢、这个问题但是这盘棋呢，既然黑棋打这个上面呢，他是大概是觉得这样交换应该是白棋便宜。嗯，总之这个高打呢是一个很含蓄的一手棋。对，白棋飞了一下。白棋飞，白棋飞呢是防他这个靠断。对，他飞完、有了这步飞以后再靠断就不成立了。是，这样再靠断的话，白棋就可以冲出来了。是的，是的，这现在是没有了，对吧？我们给大家摆一下，如果你再走这个，看这样，这样呢，它等于是延了气了。嗯，你现在是如果再搬这个，比如说我就长出去，你再断也不行，断我把你拐死了。对，这样你是正好我有这个子儿，你是打不死我的，本来是抱死了。嗯。所以这个地方它是飞一下，还是很必然的一步棋。嗯，白棋是飞完之后，黑棋一跳，然后白棋把这个，白棋是走的这粘上了，是吧？粘上，这个应该说还是下的非常厚实的一个下法。这盘棋呢，就是我的感觉是，这个姜维杰呢，本来我一直在等着他发力，但是呢，他一直在积蓄力量，对对，一直在积蓄力量。我想他的对手谭笑呢，也是一直在等着他发力，但是好像对手。似乎没有这种打算啊不着急、很有意思，他一点也不着急看起来。应该说这个时候白棋下的依然是非常厚实啊，没错。黑棋呢是黑棋也不反正也不害怕这个子、因为两边都间隔很远，对，在外面的路又很宽敞，你这一手棋根本就封不住他，再加上白棋本身也有弱点，所以他就拖先抢大场，这个也是非常强调效率的下法。另外一个这个打路呢就是一个比较轻灵的下法、嗯、所以说他也不是太害怕白棋的进攻。
然后白棋是白棋跳了一个，跳了一个，黑棋是靠。嗯，作为白棋来说，这个拆二是非常一个明显的好点，是非常想抢的，很想抢什么？比如说这个不走，直接拆这个，直接走，直接走呢？他应该是担心黑棋走这里吧？飞这个。这样的，这当然这个走完之后，这个飞也是一个好点，嗯，所以他比较理想的是能先出来这个头之后再抢到这个，这是比较理想的一个下法。嗯、对，他比如说是这样，他走了一个之后，然后我尝一个，你怎么走一个吧，反正然后不是你一般的想法，你会想就地走，对对，然后就赶紧把这个拆了，是。这样呢是白棋的一个想法，但是这盘棋呢，这个谭笑呢是下的非常狠啊，对，直接走在这里啊。这个棋真的是有点是不给对手面子的感觉。他觉得你这我这两个子搁在这儿，你根本就没招。你这儿虽然已经搁了一手了，这儿再来一个，接下来让你再走一个，你也吃不掉。我这确实也不好吃。这个，但是这个他的对手啊是姜维杰，是一个擅长这个吃棋的一个选手。所以这么下呢，其实还是非常冒着很大的风险的。嗯，当然有可能啊。我看他，谭笑师傅他的想法是，你前面下这么稳健，是不？你就是我要逼你一下。对对对，这个棋说实在，白棋下一步这个，我觉得这个照进来，这个黑棋也是看上去有点玄乎。哦，就直接单照一个。对对对，这黑棋这个棋形它是应该怎么处理的？它是单拖吗？你单拖的话，我现在假如说单拖吧，对这个地方是你容易想到单拖。单拖，我现在应该是要反击了。对，我觉得要被扳死的感觉。你现在走这个，你是连不回去的。我吃一个，你打吃，我提掉，这样呢，你等于是反正连不上，连不上。你粘这个，我断这个，你走这个，我冲过来，因为你现在这个挤不到了。所以说黑棋呢，这个时候如果说这个时候想挤一下的话，这个倒是白棋考验一下，对，白棋会面临一个选择。如果你再接的话，那他这个以这个他这个拖就有可能比较厉害了。一般的话他又这不一样了，就可以单加，对，可以单加。对，这样呢，白棋好像是明显有破绽。对，不过这个时候呢，你如果挤的话，白棋，我觉得这个他有可能挤不到，退掉单长是吧？这现在肯定要对这两个子实施猛攻了，都已经照在这里了。对，这样的黑棋有可能再活或者再洗。总之，白棋这么下，我觉得比较符合这个姜维杰的棋风啊。而且我跟他这个做队友多年，我觉得这个这么下几乎是他的必然选择。在黑棋已经拖了两手先的情况下，你肯定要对他实施猛烈打击。对对对对，再不实施猛烈打击的话，这个两边两手棋这个价值没有办法体现出来啊，是回不来了，找不回来。实战他是先掉了一个是吧？掉了一下，下得特别稳健感觉，然后小尖了一个，他小尖，那就看起来有点担心在这一带有什么招法。是，他应该大概还是担心是不是对手挤了先把那吃了，还是怎么样？有可能。总之，这个尖确实是显得有点稳健，比较符合他棋风，我觉得还是应该直接要加进来。当然，如果他要直接照进去，他这两手就别做交换了。这有可能黑棋做活的时候，有可能要靠啊什么，你把它炮中，你直接打入进来了。这样呢，反正这但应该是死不了啊，死不了。然后，但是这个地方再打入这边攻他这边也是这样。他实战这个调呢，就是那基本上就是把这个图给否掉了。对，他直接还是想对这边是收根。这白棋怎么看起来下得这么稳健？就是我有点着急。这个棋，如果说是白棋是谭笑呢，我觉得这个还符合他棋风。但这个棋白棋是姜维杰，真的是有点是出人意料。是的，下得太稳健了。没错，因为这头也被人家飞过去了，这个人家也已经飞过了。那接下来这个空要从哪里取得平衡呢？在接下来白棋的空看起来好像不是很乐观感觉。应该说黑棋这个就是外面已经抢了这一步大场，这一步大场，尤其这步大场是非常这个有价值的一手棋。尤其抢到这个之后呢，这个棋白棋应该说从全局上是速度上是明显落后于黑棋。而且我们说这个点角之后啊，这个白的捞了很多实地，但是因为黑棋抢了这两手呢，白棋的实地上是应该是马上就显得有点紧张了。对，黑棋这个地方目还是围得非常大。白棋接下来靠了一个，靠这个，靠这个倒是一步好棋。
这个地方就是说很多棋友是值得学习的。这种地方就是说，我们说马上冲一下很舒服啊，但是如果你先冲，人家退，你再靠的话，这就人家都不见得会粘了，这就是轻了。你这个这种冲反而是熟手，他这靠呢是瞄着这种点，就是这是比较含蓄的下法。是的。然后黑棋如果再反击的时候，你再冲就比较舒服了。所以黑棋这时候接也是比较正确的一手棋，这样你推呢，你冲他就可以退。嗯。实战黑棋，然后再跳一个，跳你看他下的，把自己下的跟什么似的这么厚，但是厚完了之后，这人家这块棋如果处理好了，这个厚是要在哪里发挥呢？嗯，我有点担心。应该说，这个姜维杰这盘棋的策略似乎是想跟谭笑要比拼官子。嗯，谭笑的官子是非常好的，我知道。他以前这个官子就是他的棋有几个特点，嗯，一个下得非常快，对对对。这个谭笑呢是曾经是就是被誉为这个像我们那代最快的棋手是罗启和啊，罗启和对，罗启和之后呢，古力算也算快，但是古力都排不到快刀手的这个行列里头，在中国棋界、嗯。然后之后就是谭笑。哦，是这样。然后再后面是这个李清成，就他们三个是一个比较，就是公认的是中国的三个快刀手。哦，都特别快，对对对，是吧？确实，嗯。所以说这个将他快呢，他进攻比较扎实。没错没错，棋很熟练。嗯。哦、然后谭笑的棋呢，一个快，一个是官子特别好。哦。嗯。难怪他之前跟朴永训，他就说没觉得朴永训官子很厉害，就是因为他的官子特别强，是吧？对对对，所以这盘棋好像姜维杰似乎是想跟谭笑比拼一下官子。虽然我第一盘输了，但是我还是要在你的这个强项中把你击溃。他是不是有这种心有想法？白棋跳了一个，黑棋是跳了一个。这样呢，黑棋通过这个飞跳，这有了四个子啊，而且这四个子的那个形状还是非常好，所以说这个地方应该是黑棋现在是这块四个子应该是比较安定了。嗯，白棋跳了一个，白棋跳，嗯，这个是很重要的一手棋。现在看起来白棋依然很稳健。不，这个步棋不能说稳健，这步棋应该是本手，硬要下的。这肯定要下，因为你这个打进来没有意义。这黑棋随对拖也行，飞也行，这个总之是没有意义。嗯，这个还是本手，不但本身实地非常大，而且是关系到厚薄。嗯，所以这步棋应该是必须要下的一手棋。黑棋往回飞，往回飞。嗯。那、白棋打了一下，白棋打了，嗯，这个打路也是还是下得非常冷静。这盘棋，这个姜维杰是真的是下得很冷静啊。嗯，黑棋是尖顶啊，这个尖顶也是很容易想到，这个要这个把它往外赶，扳了一下，扳一下，挡住，嗯。然后从这儿小尖一个，他是想先压缩一下黑空，然后再去把这个挂角的子跑出来，是这意思吗？是的，他应该是他的想法应该是这样的，你比较容易想到是爬过，对，嗯，然后我就顶，再顶一个，嗯，你是挡还是立？多半立一个吧。你反正你走哪我都是搬，你挡也我也搬，立我也是搬，哦，这个棋形刚好。对，嗯，啊，你立的话，我大概应该打掉吧？打掉，嗯，打掉，打掉再搬，嗯。这样呢，你是个软头，你如果搬这个的话，我可以连搬，你应该使不上劲儿。这样我连搬过来，嗯，你这样使不上劲儿，因为我这个随时一打就是马上把你打要冲下去了。对对对，啊，在这一带你几乎是不能搬的，嗯，啊，你打这个也不行，我这样的，嗯，你挡呢也一样，你挡呢他就不打了，他就单搬。哎，你刚才如果打掉是反而是弄巧成拙了，被他这样一吃，嗯。所以打的时机要看好了，到他到底是立还是挡住。如果是挡的话，就单扳，嗯，这样单扳，这样你走呢，他就等于这两下交换还亏了啊，哦。嗯，这样他可以直接压过来了。对，嗯，应该说这样下呢，应该确实是白棋比较满意。嗯，一手棋从这就连过来了，嗯，把黑棋压的也是基本上压到最小的一个位置上了。嗯，应该说这个呢是姜维杰的一个初衷吧。嗯，下成这样。嗯。嗯，但是谭笑他不同意，嗯，他说你要把我这个全压缩下去，然后把那两个子还顺便连回去，太委屈了。对，不能赞同。因为这个下法呢，确实是你这么一走呢，白棋确实是非常满意的一个图。是的，嗯，所以他要求反击，反击了。这里他靠在这断然出手，
这个靠是一个很锐利的一手棋、这个棋形我觉得这个是要点，对，你如果挡了他一长，刚好好像这白棋有些无法抵挡了、对，这个马上就是有破绽了。所以从这步靠来看呢，当初这个跳啊，我觉得它好像是形状看上去很优美的一手棋，但是现在看效果并不好。对，这手棋有可能当初是应该走在尖这个位置、如果走在尖就明显这个地方要完整的多，没错。当然尖呢会对这边压力稍微小一点，但是小、小到有多少呢，这个地方我觉得还好像不是那么重要。现在呢走了跳之后，这个黑棋现在这一靠确实是比较厉害的一手棋，很难受，他下的他是这没法挡了，这因为你显然棋形有你明显一挡他这样一双，对，你虎这个他一冲，这个等于是一个我们说是一个比较破的形状。所以就算你没有尖啊，黑棋白就是真是黑棋下的时候，他这一靠你也很难处理的。所以说这个地方似乎好像我们说这个姜维杰似乎是他没注意到应该人家有靠、应该说是防守毕竟不是他的强项虽然他在这个关键的时候关键的一局中啊是改变棋风，但是看这从这盘棋看啊效果并不是太好。对，是的。应该说走在这里的话明显是要防守的更加要严那个严实一点啊，严实的多。这棋形走在这里，现在黑棋靠了一个，黑棋靠这个，白棋虎，他没有办法，他不能挡，他不挡了被人家一长，这棋形更碎，对，然后被人家冲出来了，这样一来呢，这代战斗无法避免了。是，那么这个战斗接下去要如何进行啊？我们给大家留点悬念吧，先休息一下，一会儿见。好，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呢是第14届唱棋杯。决赛三番棋的第二局由谭笑对阵姜维杰。刚才和周老师呢为大家讲到这儿，这个黑棋刚刚非常锐利的从这儿靠了冲出来了，白棋好像看起来有点难办的那三个字。对，现在应该说是本来说白棋这地方如果尖住的话应该是一道比较完整的后壁，对，但是现在呢这明显是有一个被黑棋这个靠之后呢，这也明显是有一个裂缝了。是的，下到这样呢感觉上是白棋有点那个破碎。对，本来以为就好像黑白棋这一带挺厚的，对对对，但是被人家冲出来之后黑棋那一带的后味就发挥了。是，他攻击你呢也不用把你怎么样，他只要把那儿空，比如说我能围到这儿，那太满意了，简直是不能再满意了，这也冲下去也破了那十多目棋，也是撑死了。因为刚才你要从这爬过呢，就白棋还能顺势把这搬过来。 对， 对， 对，所以这个地方价值并不是那么大。 嗯， 嗯，白棋实战是只有往下冲，那只有挡下去了。你既然不爬回来，不能什么也没走着，还被你分断了。白棋长这个，白棋冲这个，冲了一下，这样倒是，黑棋呢，唯一呢就是说现在呢，它挡住之后，这个味道是有点差。但是现在确实是已经不能退了啊，再退的话被白棋再一冲也不舒服。这棋形你挡住以后这一点，它是有点的问题，这个点的棋形也不是不好。对，你挡的话这一段这个要收气了。是的，本身棋也很紧，所以这时候呢黑棋只有挡，挡呢这个地方呢黑棋略微有点气紧的感觉。白棋开始发力了，白棋开始发力，它有。虎一个，对，白棋如果黑棋很轻松的就把这个钻出来之后呢，那白棋这个就明显是属于孤棋了。但是那白棋是不能忍受的，因为这个棋下了半天自己这个地方我们说他补了好几手棋了，对，然后黑棋就这么一出来你就成孤棋，那黑棋前面的就是白棋前面的整个构思是非常有问题的。没错，实战呢白棋还是要利用他这个气紧然后寻找一些头绪，拐出来，拐出来。这里黑棋是丝毫没有示弱，站就站吧，意思就是没关系。这由于白棋这上下两个断点，他就先回补。他这个打吃是一个非常冷静的一步棋啊，是的，这步棋应该会出乎这个姜维杰的意料，以为他总会走到外面去。对对对，一般就是你黑棋会选择一个你吃这边还是吃这边，但是他这个吃回来是非常冷静，就是说我这两边吃呢，让你来选。另外一个，假如说他吃一个吧，他吃完了之后，他现在得赶紧回补。对，得赶紧。这样子。对，他觉得不便宜，他是他觉得走着一下不跑。对，他这样呢，他这个就粘住就行了。对。
下部这边有一半一扑，这个形状黑棋有点难受。所以说这个黑棋不管吃这个还是吃这个，他没觉得有多好，他干脆就先保留，这是吗？他是这样想吧，就是他吃回来，你如果这时候单粘的话，或者你反正你自己选吧，就本来你可以吃这边嘛，那你不吃这边，我粘这个，他应该是不会断了。对，他就走到外面去呗，他直接走到外面，比如尝一个，尝一个，就让你两个单关全连回去。对，他是想让他这样连回去，但是呢，这样呢。我觉得啊，白棋应该还是这么选择比较合适，比实战是不是好点儿？就说这个棋呢，白棋连回去也没什么不满意的了。嗯、就是说，虽然是落个后手，但是这地方以后还有个扳的那个收束，嗯、还是比较满意的。嗯，所以说这个棋呢，他实战是等于是他觉得这样姜维杰还觉得不满意。对，我觉得他下一步其实有点无力了，他实战是打吃的，对是吧？他下的有点，他想他还不想让黑棋直接长回去，这三个子绝对不能让他抓掉了，肯定。然后他再粘，当然这个他是想寻求一个调子啊，没错。但是这个棋有可能是，我觉得这步棋就是。用一个成语来理解的话，就是画蛇添足了，就本来单上算了，这样就是你就是这个地方大家都退一步算了。黑棋呢，其实这么看呢，白棋整个也没什么亏的，能连回去，对吧？而且这以后白棋还有搜刮他的手段，比如说扳他一下，他有点难受。是，那里面也就三目棋。是，要不然你顶住的话被这样扑，这样他大概要团这个，要团也就三目嘛，了不起了。这样毕竟这一下还是很舒服，实战呢他是想把白棋想把黑棋再打重一点，但是这样一来呢也给这个白棋呢产生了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如果这个子儿不跑呢，你这个有可能就亏了这一下，但你如果跑呢，这个地方又形成了一个战斗。那黑棋刚才不能这么，这个断掉是不是显得有点太过了？不是，你如果断掉，你刚才这个就可以直接断了。哦，你就那你就等于你打了一下，对，他白棋在长呗，是吧？对，那就是那之前你就可以，你也可以直接那么打掉，你也可以打掉的，对，就是说，只是我让你回头的机会留给你了，就是本来这个是由黑棋来选，现在改成白棋自己来选，对。那作为白棋来说，我的理解是应该粘这边吧。本来你可以打这边，那你干嘛不你可以选嘛？现在你把选择权给我。当然有的时候往往选择权给你，有可能你走的是好事。对。但是白棋如果尝到这个头，我觉得黑棋这三个字看起来有点难受。是这边因为白棋这边毕竟有一扳，这边还是比较好处理的。总之呢，我觉得他山这个下法呢是多此一举了。然后粘上、你要这时候黑棋，说实在我断也就把你断了。对，想断还是能断，对对，因为这个打吃提调是带响的。对，你是夹不死我们，然后争子也是明显是黑棋有利。对，所以说这个棋呢，他这个就多此一举了，就是，所以他应该是粘的时候他是不怕对手断的。实战他是在吃这个打吃。然后。他先搬了一下，搬一下，他问他一下，对他问你，你是团回去还是不团回去？对，遭到人家顶住了，顶住，顶住呢，他也不怕，他倒是下一步还是他是扑的，是吧？他先外面翻吃了一下，先翻吃一下，四去长，这地方只有长，提的话被人家捞包住了，这个不太好，确实，然后再打吃一下，打吃这个，拐打，粘上，接住。这样呢，就是在我们说，就是说，在一个不应该发生战斗的地方，发生了一场战斗。应该对白棋来说呢，就应该是在一个错误的时间、错误的地点，发生了一场不应该发生的战斗。反正这次战斗对白棋来说不是太有利，意思就是，因为这个棋呢。似乎这边这个战，就是我们说呢，这个地方啊不应该发生什么战斗，因为白棋这不是主要的地方，对，不是一个主战场，是，就是结果呢，结果在一个不是主战场的地方，竟然发生了一场就是事关生死的一场战斗，两人都站得很来劲，是应该说这个地方呢，白棋我觉得选择是有问题，因为这个地方毕竟没有粘回去，所以你如果发生战斗的话，这个地方还是欠了手棋，所以白棋应该说是明显是有点凶多吉少的。他主要是大概是觉得下一步这个扑大概是他比较自慢的一手，他很满意这扑一个，因为如果说黑棋粘上，这是最狠的，那么这个接打先手，接打先手，接打打不打都行了，反正意思就是下成这样了，对，
然后这外面是不是可以？那就该白棋走了。白棋现在就可以冲下去了，冲这个了、这样冲下去，下点狠的。就虽然说露出一个断点，反正露断点，我这边有斑嘛。对，就外面反正现在黑棋得先交代了，这是怎么办？对，他是觉得呢，这个扑呢，应该我觉得姜维杰大概是一直觉得你得粘上，这个你是不能忍耐的，就是说你必须得粘上。但是呢，这盘棋呢，谈笑呢是竟然是能伸能屈啊，这应该是不是超出了这个姜维杰的这个对他的认识？他冲了一下，冲了一下是很有深意的一手棋。对，我本来是摆的时候，我觉得很奇怪，他为什么要这个时候去冲一下？打将也不可能，因为唱棋杯他用时非常长，再加上你刚才又说他这个下得很快。他提回去了，提回来。这个黑棋忍耐了一下，确实是很难忍的一手棋。但是呢，这个时候忍耐是还是一个很没有办法的事情。因为刚才眼见着已经一二三四五六六目的话，现在已经白差四目了，加上白棋这提掉，还没算这个打吃这边的事儿呢。是啊。这个地方应该有可能是，我想啊，是姜维杰有可能是没有想到对手会去忍耐，对，因为他有本身呢，他有可能是觉得粘你必须得粘，我这打都练回来，这个样我全局是比较厚的，这样我跟你发生战斗呢，我这地方该我下还是非常有利的。但这个时候呢，谭笑呢就是宁可亏四目，也要这个断点，确实是很有魄力的一手棋。没错，白棋先忍了，忍了，这个白棋一提，该忍就得忍，这样的这个下到这样的时候呢，白棋就有点尴尬了。这个三个子呢是跑呢还是不跑？不跑呢，这是明显是亏了。跑呢，那就是如果只是自己一个人在跑呢，就黑棋都连上的话，那白棋也是没有意思的。所以这个时候白棋也是必须得冲下来，就是硬着头皮上了这个棋。这好像没什么可，已经没有什么退路这。这时候黑棋搬了一个、对，现在这个冲的效果好像出来了，看到了。对，他这个棋啊，就是如果说这个时候黑棋一般想法是走这个单场啊、单场，这样白棋会粘上。你这时候搬的时候搬这个，这时候白棋只有一招可以下，就是白棋粘回来。这样呢，黑棋呢马上就陷入一场苦战了。这个断点呢是明显是两个断点，黑棋是连不回去。然后这边呢被他冲下来之后，这个边棋形已经是有点这个属于崩溃的棋形了。这样呢黑棋是属于比较被动的棋那个形状。但是呢这个时候呢，这个棋谭笑呢先搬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次序。它是什么意思呢？你冲的时候我在一场。对。这样呢，就他并不是说他要把白棋分断，如果你粘上他提，他只要把这个子提回来，那你这个也就没什么意思了。对，黑棋都已经连通了，他待会儿拐一个。而且你这个地方还依然还有断点啊、我有可能先手把你切断。但是呢，现在呢，白棋呢是就本来我们说这个粘完之后它可以粘在这儿，但现在有了这个扳之后呢，你现在是如果粘这个，它一断，我们就看出这个当初这个冲的这个妙手的这个含义了啊。你这个棋白棋已经这一断就已经。已经崩溃了，对不啊？因为既然人家只要先拐这个要吃，这个要吃，就是这两个你已经没棋下了。对啊，你走这个，我这一吃，你走哪都不行，应该是。所以这样一下就已经崩溃了。这如果下成这样呢，就等于白棋这个棋是绝对不能粘的，不能粘的话，那整个这个作战的意图就全部这个扭曲了。对，所以这个棋黑棋这一扳呢，应该是致命的一击。不知道这个姜维杰是不是没有看见这一扳？有这个可能性，但是他这个是一个我们说是一个慢棋，所以说理论上是应该是能看见啊，因为也不是那么也没有那么难是吧？再加上他之前已经冲了一下，但是等到他冲完忍回去的时候，白棋好像已经没有退路了，他当时这中间他也不能怎么办了，就是这中间要不就当时这个不冲了，就是选择这三个子就是不要了，但那样好像又有点于心不甘啊，这回头好像回头是岸太艰难了，真的能回头吗？所以我们就说当初回得了吗？当初他这个打多打这一下有点画蛇添足了，他我想他如果找到是这样的一个战斗呢，他肯定当时是不会打这一下的。实战呢，他是决定这个回头搬这个，然后他是再搬出来这个。那块白棋就看起来很薄了，现在已经全线被切断在里面了。是虎的这个，哎，像粘的是。太虎的。虎的是吗？虎的。然后黑棋把这个断出来了，这个棋反正是白棋是肯定是大为吃亏，因为这个地方还欠一个手棋，这肯定是亏的。
所以这个棋现在谈笑是越战越勇，他是把这个先给他断开。因为他黑棋他棋子都是连着的，这儿还欠一段呢，这巨大，这看起来。这个，而且这块棋白棋也没有活干净，所以说这个棋白棋显得非常被动。没错。嗯，因为本来白棋是我们说他翻出来他是想攻黑棋啊，他如果不是想攻黑棋，他完全没有必要这么翻打出来。是的。但现在看是属于白棋是比较被动的一个形状。嗯，这时候黑棋双一个是必须得走的，不走的话这个地方被一夹是这个形状不好。对。然后黑棋再这样再长出来，嗯。然后再把这个粘回去，这个已经是有点拼了，这个看起来就、这粘一个确实很大。首先呢、这个断完之后，这有十目、十、十六、什么二十目棋的价值、然后呢，这个还有双方的这个厚薄。对，黑棋断这个全厚了，然后白棋粘的这个粘是先手，这个黑棋这块是在外面。但是反过来，这个棋这边让黑棋多下一手棋，也是白棋是非常需要这个胆量的，很需要勇气。嗯，这黑棋比较郁闷的是，他这一带啊，因为白棋的后味，再加上黑棋气紧，他直接加，不管加哪儿，他都加不死。对对对。这不行，所以他先煎了一下，先考验一下白棋。嗯，这没什么好考验，这白的只有挡。他肯定必须挡住。对，嗯，然后黑棋是煎出来是吧？对，小煎了一个。因为如果现在当然是可以提啊，但是这个提呢是黑的白的也不会断了，这个白的肯定走那边去了。这个尖呢毕竟是在外面，对白棋这个压力还是很大的。当然你不提呢，白棋就把这粘手粘上先。然后他下的是是拐。他下的是拐，对，拐一个。这个棋形不太好走，确实。他也是要借黑棋的劲儿。对，如果说这种俗压的话，那显然是太俗了，而且也不一定好，那出得去。因为本来黑棋就要走的，对，他本来就想到。对，因为所以说黑棋现在压过来是也是必然的一手，但是肯定这手棋比在这儿强一些。对，然后再飞一个，飞一个黑棋飞。对，应该说这个黑棋下的还是非常顺畅的。对，白棋。那黑棋的方向非常的清晰，他就把外面走走后。然后回头赶紧把那个脚上的空围住就行了。对，白棋这个尖也是应该说是苦心的一手啊，他如果直接靠出来的话，他应该是怕人家顶断，他应该是怕人家这样给他顶过去，他这样就是因为白棋的这个气啊不是很长，对，所以说这个杀气好像不太有力，对。他是想呢，我尖一个呢是这边有个先手，然后这边再靠出来，但是呢，下一步谈笑应该说这步棋啊，如果赢了的话，我觉得应该可以称之为是胜招了。这个棋形我觉得挺难的，看起来不知道应该走哪。头绪很多，双方的头绪很多。然后黑棋怎么去构思这个攻击白棋呢？这个是还是需要有这个很深的功力的。没错。这个他假如说他在这儿连一个吧。连一个他就比如走一个他靠出来、这样的就白棋的意图就达到了、这样就你顶断不了我了、然后而且你这么走呢总是觉得会显得有点缓，对，我有点担心白棋会直接尖断吗？不会，应该不会。尖就长一个吗？好像不能挡，不是尖断，我不能挡啊、挡你是有个挤是吗？我单挤吧，单挤是不是就可以了？还是我先挖掉然后再打吃、一回事儿，反正就这意思，确实这地方是有这个关系、退，那退的话那确实，所以说他这步棋也是必然的，所以他下步这个团是下的是非常精彩的一手棋，把你刚才说的那个可能没有了是吧？没有了，对。然后另外一个呢，我先问一下你白棋走哪里。这个地方就是说这步棋是非常非常漂亮的一手棋，很有功力，因为它这个本来是白棋先问考验一下黑棋这个时机，我们说下棋最难掌握的就是时机，这个黑棋这步时机也是恰到好处，就是早走呢又比较俗，晚走呢就来不及了、只有这时候走是最这个恰到好处，没错。白棋非常难受写一下，他这个如果说让白棋往这儿补，那不用说了，我肯定正好长回去。然后他这个团呢，把这儿的味道补掉了，对，让白棋的出头变得很困难。是，所以白棋可能也是下得难受了，难受他就顶住。
黑棋，然后把这个走回去。要你不走的话，这里依然有味道，有黑棋气急、嗯。但是黑棋这交换之后，这个侯就变得绝对先手、嗯。对，如果本来没有这手棋，白棋这一挤，其实白棋是很厚的。嗯，所以这一下交换是必不可少的。嗯，所以下成这样的话之后呢，这个白棋依然是比较被动。嗯，然后靠一个，靠这个，嗯，白棋长。他这个很郁闷的是，他左是断不掉。对，他这搬是搬不掉的，搬我这猴是先手，这你肯定不行。主要白棋气太紧了。嗯，你如果现在飞呢，我这个应该就冲断，然后给你杀气就行了。对，他这个断着一下，这白棋气不可能杀得赢。是，白黑的这个气明显显得比白棋要多一些，所以他现在呢，白棋是没有办法，只有先想往外跑。嗯，嗯，应该说这盘棋姜维杰就是说。有点郁闷啊，姜维杰是他这个我们一直说他这个老吃对手的棋，力量很大是吧、嗯、但这盘棋显得是被这个谭笑一直在攻击啊，对，所以这个棋下的确实是有点郁闷。嗯，黑棋长了一个，嗯，长，他把自己补干净了现在。对，然后白棋长，他在小尖、嗯、这个就有点追击的味道了。是，这个小尖确实是瞄着他这个扳。嗯，这个地方黑棋是明显是有手段，对，白棋如果一挡，黑棋这一扳就出现问题了。是，所以这个白棋下一步还是下了一步非常漂亮的一手棋，点在这儿、嗯、先试黑棋一下，看看你是怎么硬的在这一带、嗯、因为黑棋依然有气紧的问题。对，所以大家对其实对于形状还是要要小心，要谨慎。对，嗯，这个棋呢，就是说黑棋呢，如果想这个留这个扳呢，就必须得走这种棋形。但走这个棋形呢，嗯、确实有点难看。对，反过来呢，你如果走这儿，那白棋有可能就补在这边，这样他这个地方应该也有先手。嗯，那实在呢，谭笑呢是经过这个判断之后呢，觉得没必要下这么难看的棋形了，还是跳了一个。嗯，然后他弯一个先手，这样呢，这个白棋的这个目的也达到了。这样，因为下面这个几万，这七冲死了，很紧。黑棋呢就决定这个收手了，就算了。嗯，白棋好歹算连回去，虽然说付出了一定的代价，嗯、但是黑棋抢到了至关重要的这步棋，就是这个飞这个，对啊，飞一个底下两个子基本上没跑了，已经。现在主要是白棋这块没活，这是一个白棋比较尴尬的地方，所以没有办法跑那两个子。他这个棋下了半天，这块没活，这个，因为这个棋啊，姜维杰是从这打出来啊，一直是准备攻黑棋，但是现在呢，我们看一直是白棋是苦苦的在那逃跑，对，这个应该是从他的初衷来说是完全背离了，对，嗯，是，啊，白棋靠，靠，黑棋长一个，黑棋长，嗯，他顶了一个，顶一个，嗯，黑棋是跳了一个是吗？是的，嗯。这棋黑棋下的非常舒服，一边攻击一边收控、嗯、非常满意。没错，他正好是让你两眼做活，他把底下空都收住就合适了、嗯、对，黑棋呢现在呢白棋是想能在下面活到下，能不能先手，对对对，活出来吧。他这时候谭笑呢下了一步很比较狠的一步棋，这一病是比较狠，这你再不做眼他要吃你，看这意思他应该是这个意思、嗯，这是打掉了是吧？他现在没打，他活了一个。这不作眼真的要死、嗯，因为他可以点进来，这样急打吃你，对对对，这个就有点凶狠了。是，然后是退出来，嗯，收手。这个退是非常有功力的一手棋，这个是、怎么说呢？是应该说是这盘棋谭笑获胜的一个胜招。嗯，这个棋啊，他一退之后呢，这个棋白棋啊是不能粘上的。嗯，粘的还是能点。点他大概只有团住吧、嗯、然后他吃进来、不管怎么吃一个、然后他这个棋可以这么破眼，他一打他踢掉，然后他加一个、对，这加哪都行了、你反正这个地方我是个打劫活就不怕了，对、你只要是打劫活黑棋就好了，这块棋打劫活确实是，所以他这个棋是单点的、然后另外这边是白棋也没有眼，白棋如果就虎在这儿的话，黑棋可以挤在这儿破眼，是的，所以这个棋呢等于是下面是没有眼的，嗯，所以这个棋呢，谭笑下的这个地方退一个，看上去很缓的一步棋，但是其实是一步非常这个有力的一手棋，而且计算非常准确的一手棋。是的，他的目的呢，就是说你不能沾上。嗯，是这样。白棋没办法，只能去做眼，把自己眼位先做出来。这个靠呢也不起作用，还是没解决着。这样呢，实际上是白棋把这样现在做活了，终于，嗯，然后赶紧把这个扳了，这个扳太巨大了。对，当然这个段也很大了。对，但，谭。
谭笑呢是经过这个思考之后呢，他觉得班比这个大。嗯，我也觉得班一个大一点，好像因为班接下来他还有后续的团，完了这里有个班段，是他接上，即使把这个再连回来，也总共也就二十亩七两手。嗯，应该这个地方应该是先行谈笑的。我们说他的官子是，你说他官子很强是吧？是在这个中国国内啊，也应该是最顶尖的了。哦、所以他走在这里的话，应该是告诉大家这个棋班比这个大。嗯、他最主要是这手棋确实是下步这个团打是非常舒服的。对，那么白棋没办法、嗯，他得把这个连上、嗯。然后他团打一个，团打这个，嗯。把这个吃了，然后爬掉。嗯，白棋点，接住，嗯，然后煎回来。嗯，黑棋呢，先把这个给煎掉了。煎掉这个是吧、嗯？是，拖了一下。拖，长，真是。冲掉了。冲了吗？对，冲掉了。绊住。嗯。哦，他这下、嗯、这下是后面冲的、啊。对，先挡的、这个。先挡住、嗯，然后黑棋把这个扳掉了，这个、特别清楚下的。嗯，看这个，嗯，然后他把这个救回来了，是吧？对，这个粘上，黑棋这个冲断了一下，冲断这个，嗯，白棋断了一下，断了这个是吧？嗯，这我觉得收数的黑棋收的非常清楚，打吃，嗯，然后那也打掉了是吧？嗯，黑棋白棋之前先弯了一下，这个弯还是挺重要的，因为如果不弯的话，被黑棋先断一下，这个先扳，是，这应该是白的权利，对，这也是白的权利、嗯，是的。然后黑棋就把这个给他扳了一个倒虎，扳这个倒虎、嗯，这个是收成这样了。白棋冲掉是吧？这应该冲、嗯，这个没冲，没冲，嗯，就后来冲的。嗯嗯，下成这样呢，应该说是整个棋局呢已经是告一段落了。这盘面黑棋都十五目朝上了。对对对，这差距这么大，确实没有想到，因为这毕竟是畅棋杯决赛的第二盘嘛，我们都觉得姜辉杰是不是应该有更加出色一点的发挥？但是从这盘棋的内容来看，确实谭笑发挥的非常出色，下得好，好像让白棋有力也发不出来的那种感觉，再加上他这个该出手时就出手靠断啊。应该说是白棋的整个感觉是只有招架之功啊，而且这个白棋是姜维杰拿白棋，按理说应该是发挥他这个攻击的这个擅长的那个。是的，那么最后的结果呢，就是执黑的谭笑是中盘胜了姜维杰2-0，拿下了畅棋杯的冠军。好，祝贺他。好，我们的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收看，再见。